晃眼暑假已经结束了，八月九月全国各大高校新生开学接踵而至，有些学生拿着通知书开始收拾行李准备踏进大学的校门，而有些学生已经迎来了开学季，说不定现在正在参加魔鬼班的军训。八月中旬，我国著名高等学府清华大学2019级新生已经开学，3800名新生到校，新生报到现场相当火爆。然而眼尖的网友却发现，这一届男女生比例看着实在是令人无奈啊，清华大学新生男女比例到底是怎样呢？跟小千一起来看看吧。清华大学历年来以自强不息、厚德载物的校训，为国家培育出了无数的学子。根据清华大学公开资料显示，在3800名新生中，有3400人是来自内地，另有约400人是来自国际以及港澳台的。大家都知道，清华大学一直以理工科闻名，而一直以来大家都默认女生在理科方面是不占优势的。清华大学的物理、生物、化学等自然科学实力位居国内前三水平，也正是因为如此，导致了清华大学的理工科招生数要比文史科招生数多。据了解，在3400名内地学生中，理工类考生占比多达77.3%，文史类的考生只有8.9%。任何一所以理工为特色的学校都有一个显著的特点，那就是男女比例会失调。但谁也没想到，今年清华大学男女比例失调竟然这么严重。从统计数据来看，清华大学今年在内地招生的3400名学生中，男女比例超过2:1，这可真是一个让人心酸的比例啊。理工科的女生少于男生，并不是说女子不如男，女生想要在理工领域内取得成就还是比较辛苦的，而且毕业后有很多职业也对女性有些限制。大部分女生综合自身情况以及未来发展趋势后，做出了当下最适合自己的选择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们大家都希望这些新生能有一个圆满快乐的大学生活。好了，本次三天看世界到这里就